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斐济的凯，今天继续讲一下自由鸟学校的老托卡校区。老托卡呢是斐济第二大城市，斐济的第二大港口也在老托卡，可以说老托卡是斐济连接世界的海上门户。那自由鸟学校老托卡校区就在老托卡市的中心位置，跟南地校区一样，它拥有独立的学习场所和公寓。老托卡的校区给我的感觉就是更静谧，因为周边环绕着很多树林，学习环境很好。英语是一门工具，好多人学英语生搬硬套，他是学不会的，因为他没有落到实际。而自由鸟的学习方法采用的是 group lesson， 它能够帮助学生有效地学习英语，在有限的时间内提高自己的英文沟通能力，实实在在地掌握英语。那这个校区的老师也是当地的斐济人，学生大部分也是日本人，目前有2名中国人在上学。那学校会根据入学分班考试的测试结果，将学生安排到不同的班级上课。每个班级的授课内容包括早上4节的阅读、写作、文法和下午的日常交流会。上午的课程由早起的对话、阅读、文法、写作组成，每节课大概是50到60分钟。下午的课是交流对话课程，时长是90分钟。这也充分体现了自由鸟以交流对话为主的教学特色。放学后，学生可以在斐济的日常生活中不断地练习课堂中学习的内容，然后把在斐济生活中学到的不明白的英语再带到课堂中，形成生活实践和课堂学习的有效循环。好，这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，欢迎来斐济学习英语的朋友们。